巴夫尔与贝雷特维也纳啤酒1868年限量，专利编号390，上恩的品酒笔记。我不知道原来未消毒后的羊尿申请专利是合法的，事实上我宁可一口喝掉一杯热水。我开始对这个计划有迟疑。你已经喝了这么多可怕的酒了，你才开始迟疑，有点太晚了。感恩节。